每个星球都有它的故事，每段旅程都有它的意义。无论你是想要认识新知，还是探索未知，这里有属于你的导航。邀请您与我们的领航员一起寻找明亮之星，发现内心深处的方向。这里是心之导航，让我们出发，一起探索人生星球，发现属于你的生命真光。欢迎来到心之导航节目，我是你的领航员许金宁。珍古德博士曾经说，唯有了解才会关心，唯有关心才会行动，唯有行动，生命才有希望。这不仅是对人，对动物也是。就让我们前往今天的星球，金宁要和您挖掘2只狮子的救援故事，更多认识他们，也更多认识自己。在这充满活力的星球上，从动物的习性与本能中学习生命的奥秘，让我们一起发现自然界的奇妙设计。这里是动物星球。欢迎来到充满生命活力的动物星球。在这里，金宁会和您探索各种动物的特征、习性，以及我们可以在当中连结的角度。还记得前2周我们挖掘了狮子保育专家亚当森夫妇的故事，因着照顾刚出生不久的小狮子，而建立了跟狮子艾莎深厚的情感，并且也第一次成功野放受到人工饲养的狮子。这大大激励了狮子保育以及野放回归自然的想望。受到亚当森夫妇的影响，1996年上映的《生而自由》电影主演维吉尼亚·麦肯纳跟她的丈夫比尔·特拉福斯在1984年建立了生而自由基金会，致力于保护野生动物，让它们回归自然。于是在救援世界各地许多动物们的过程中，就发生了许多令人心疼还有感动的故事。我们知道野生狮子大部分是来自非洲，但有只狮子它虽然是来自非洲，却出生在被囚禁的环境里。2006年的12月，位在罗马尼亚一座覆满白雪的山腰上，有一间名叫做布胡西的动物园。这里离阳光普照的非洲很远。一名疲惫的动物管理员打开老旧的冰箱，把放了1个礼拜已经走味的生肉拿出来，分给兽笼里饥肠辘辘的动物们吃。其中一个笼子住着骨瘦如柴、被拱着的狮子，它的名字叫做贝拉，是一只伤心的母狮子。贝拉曾经有个伴侣叫做富士，还有2只刚出生的小狮子。贝拉喜欢舔孩子们，用鼻子磨蹭它们。但是在布胡西动物园，管理员经常把小狮子带开，好让它们习惯人类。这破坏了贝拉跟孩子们之间的关系。贝拉的奶水因此枯竭，再也不能哺乳。小狮子在恶劣的环境下体弱多病，又没有妈妈奶水的喂养，最后一一死去。不但如此，公狮子富士也生病了，他有颗肾脏受到了感染，因为缺乏医疗的资源，富士没多久也死去。失去了另一半和孩子，贝拉极度渴望有人类的陪伴。狮子是群体的动物，它们热爱社交，终其一生都在一个大家庭里。可是在布胡西动物园，因为缺乏妥善的人力与资源，根本没有人可以好好的照顾贝拉。动物园里仅剩贝拉这只大猫，而且身体日渐消瘦。虽然早在2003年狮吼专案计划的志工们开始着手进行改善布胡西动物园的环境，小有改善，但是到了2007年，布胡西动物园还是逃不了关门大吉的结局。那么
动物园里的动物怎么办呢？这个消息被生而自由基金会知道了，和其他组织一同协助，开始帮助不胡西动物园里的动物们找新家，包含从小就被囚禁长大的母狮子贝拉。贝拉从小的时候就被妈妈带离身边，成为摄影师拍摄赚取观光费用的工具。等到体型大到对摄影师来说不够可爱的时候，就送到了动物园，去繁殖下一代可供圈养的狮子。因为青光眼的关系，贝拉的左眼已经肿胀，一点轻微的撞击都会引发出血，右眼的视力也已经模糊了。在长期恶劣的环境下，贝拉的骨骼也出了问题，后腿已经变形，背脊受损，永远没有办法正常行走，并且以他目前的身体状况，完全不适合长途迁移。如果要顺利抵达遥远的非洲，就要先让贝拉有好的身体状态，首当其冲就是为他动眼科手术，保住了还算完好的右眼视力，并且摘除左眼以免感染。生而自由基金会先把贝拉安置在罗马尼亚的另外一座动物园——布拉索夫动物园。经过1年的医治和修复，贝拉长出了健康的毛皮，身形恢复丰满的状态，顺利前往非洲，在东非马拉维的里朗威野生动物中心。里朗威野生动物中心成立于2007年，专门提供庇护给营救出来、充公没收、成为孤儿或者受了伤的野生动物们。这里占地180公顷，让贝拉可以自由地探索玩耍，在泥土地上打滚，在林荫下休息打盹。让我们先停在这儿，把时间拉回到2010年的8月，法国南部维尔内一条马路旁的拖车里，有一头鬃毛蓬乱的公狮子，四脚张开的趴在里头，无精打采的样子。但是它有一个威风凛凛的名字——辛巴。辛巴一天当中有20个小时都在打盹，只能够在车子里狭窄的空间待着。也许一直打盹反而不是件坏事。对辛巴来说，这台拖车笼子就是他认知以及唯一的家。辛巴几个月大的时候就被动物园送给了马戏团的驯兽师，这台小拖车就成了他唯一拥有的空间。虽然它的主人偶尔会把它绑在笼子旁边，让它稍微活动一下，但对于本来该拥有庞大领地范围的公狮子来说，实在太过狭小。然而，没有学过大草原上必备的狩猎技巧，辛巴也不能就这么被放到野外，否则可能活不了1个礼拜。辛巴的主人在马戏团的生意很差，最后索性放弃了驯兽师的工作，把辛巴的拖车移到自家后院。有时到了夜晚，辛巴会对着月亮吼叫，对着黑影咆哮。7岁的辛巴正值盛年期，吼叫声特别的响亮，也引来了邻居的注意。他们联系了3000万好友基金会，这是一间法国的动物慈善基金会，专门营救囚禁的野生动物们。于是，辛巴被送到了比利时的 NHC 野生动物救援中心。由于辛巴一辈子都被关在狭窄的金属笼子里，所以来到野生动物救援中心，辛巴其实并不知道如何面对这一方的自由空间，并且看到陌生人会感到紧张，满有戒备。但是在救援中心友善的管理员照顾引导之下，辛巴渐渐放下了戒心，开始奔跑翻滚，探索着暂时的新家。这恐怕也是辛巴有生之年第一次觉得好好玩。在救援中心，辛巴的肌肉越来越结实，也更加的健康。但是正如前面所说的，狮子是群居的动物，需要有伴一同分享。这个时候，一通电话打到了 NHC 野生动物救援中心，是生而自由基金会。他们正在为一头住在非洲的母狮子贝拉寻找伴侣，所以想要更多了解关于辛巴的事。个性温和的辛巴是他们的首选，于是一切都快马加鞭了起来。2014年的2月，辛巴9岁了，贝拉也在里朗威野生动物中心住了5年。
访客们都很喜欢他，贝拉也很喜欢和人类互动。但是动物中心的人员明白，贝拉仍然需要同类的陪伴。对辛巴来说也是，两头狮子都孤单太久，更不用说辛巴可是从未真正认识另外一头狮子。经过一番长途跋涉之后，在生而自由基金会30周年的前夕，辛巴来到了马拉维的里朗威野生动物中心。一切对辛巴来说都是如此的新奇，长长的草丛，温热的空气，森林，还有陌生的气味。在这里，辛巴与贝拉相遇了。经过一段时间的认识与熟悉，两头狮子逐渐习惯了彼此的陪伴。到了春天，它们已经能够在太阳底下放松的休息。夏天来到，它们会肩并着肩，绕着围场快步溜达，在林子底下打盹，远望好像是一坨毛球。终于，辛巴跟贝拉不再孤单。太阳沉到地平线下，辛巴挨近贝拉，用鼻子搓揉她的脖子。空气里弥漫着柠檬草还有野生兰花的味道。就在第一批星星眨着眼睛，闪烁不定地现身在非洲的夜空时，两头快乐的狮子同时转头放声狮吼，响彻云霄。贝拉和辛巴这两只狮子，一个从小被夺走家庭，失去孩子跟伴侣，一个一出生就被关在狭小的空间里，没有见过同类。他们都活着，但是那样的活着是痛苦和无助的。他们被迫忍受孤单、限制跟失去。某种程度上，我们也看到了自己的影子。我们可能也像贝拉一样，经历过失去关系，失去信任，失去对爱的期待。也可能像辛巴一样，习惯了某种看似安全但其实很狭窄的生活方式。久而久之，我们甚至不再相信自己可以有更好的未来。有些人活在破碎的关系里，有些人活在自我保护的笼子里，有些人渴望被理解，却又害怕再次受伤。但圣经告诉我们，其实人最深层的孤单，不只是人与人之间的距离，更是人与神之间的隔离。狮子原本是为了大草原而被创造的，人则是为了与创造他的神同行而被造的。当这个关系断裂了，我们就算身边有人，心里仍然可能是孤单的。但好消息是，神没有放弃我们。就像生儿自由基金会不惜代价把贝拉从破碎中救出来，一步一步医治他，恢复他，再带他进入更大的空间。神对人的爱是主动并且付上代价的，那就是差遣他的爱子耶稣基督来到世上，寻找失丧迷失的人。这是耶稣亲口说的话。他说，人子来为要寻找拯救失丧的人。耶稣来是来寻找我们，寻找在生命里迷失、受伤、被困住的我们。狮子贝拉没有能力让自己恢复健康，狮子辛巴也没有能力打开那个关注他的笼子。同样的，我们没有办法单靠自己走出内心的破碎、孤单或者是捆绑，所以我们需要耶稣基督。他在十字架上承担了人与神之间的隔绝，为的是让我们可以重新回到那个原本应该有的关系里。就像贝拉重新踏上土地，辛巴第一次在土地上奔驰，那不只是环境的改变，是一种生命被恢复的开始。也许听到这儿你会问，我真的可以吗？答案是，神可以帮助你，赦免你的罪，医治你的伤，扶持你的生命，加添你的力量，领你归向他。也愿你领受这份属天美好的救恩。让金宁和您分享一首诗歌，生命河第10章专辑《复兴我灵医治这地》当中的因你救恩夸胜。你是我的救主，我的神，在困难中应允我，保护我，你从绳索帮助扶持我，垂
显能力，要实行拯救。这里是联友电台，您所收听的节目是心之导航。我们正在进行的栏目是动物星球，我是许金玲。刚刚您所听到的是生命河第10章专辑复兴我灵医治这地当中的因你救恩夸胜。今天我们在栏目里挖掘的动物是狮子，并且特别探索2只被动物保护组织所拯救的狮子，贝拉与辛巴。这2只狮子因为身体还有成长环境的因素无法野放，于是被收容在保育中心。2只狮子有了一段彼此依靠形影不离的新生活。然而迈入晚年之后，身体衰弱让贝拉和辛巴的生活品质不断的下降。旅游作家上田利奇在自己的著作中记录了曾经特地前往东非马拉维的里朗威野生动物中心担任志工的经历，也在那儿遇见了晚年的贝拉和辛巴。喂食的工作由本地员工专门负责，志工不会直接参与。志工要做的是轮班仔细观察，详细记录狮子们的身体反应，像是嘴巴和鼻子有没有分泌物，有没有张嘴呼吸，这代表鼻腔或者是紧张问题。有没有气喘、打喷嚏、打哈欠次数多少，重复打假哈欠也反映了紧张问题。2只狮子互动反应、步行的距离、次数、吃东西的反应跟分量，总之任何反应都要记下来。因为他们对于吃东西已经非常消极，兽医也尽可能用到可接受的最高剂量用药了。大家能做的是考虑后事的安排，以及是不是提早让他们舒服的离开。每到喂食的时间都是心痛的挣扎。正常来说，动物应该对食物感到兴奋，可是每次它们的反应都消极。这么大的动物，进食量却很少。有的时候，兽医或者是保育经理要把肉切成小块，用棍子递到它们眼前才肯吃。
每吃几口，他们都要深呼吸。在保育员的眼里，他们在过度痛苦之下，已经不能维持生活品质。几天之后，在生儿自由基金会以及里朗威野生动物中心的评估之下，他们永远地睡着了。贝拉和辛巴的故事让很多人有机会明白猎食动物园还有马戏团的残酷，为了自己利益圈养野生动物所造成的伤害，以及拯救受害动物的重要性。另一方面也告诉我们，人可以带来伤害，可以带来修复，可是没有人可以为他人、动物们或者为自己胜过死亡。我们可以改善环境，可以治疗身体，可以尽可能的延长寿命，但是最终我们仍然无法阻止生命走向终点，因为死亡是从人犯罪而来，罪的代价就是死，影响了所有的受造物。但是耶稣基督为我们胜过了死亡的权势，他使我们这必朽坏的身体有一天可以成为不朽坏的，这必死的总有一天要变成不死的。如此应验，死亡被耶稣的得胜吞灭。也愿你我回应耶稣，走向他。返回休息站的路上，让精灵再和您分享一首诗歌，约书亚乐团所唱的《全然配得》。你全然配得，你全然配得，你全然配得，主耶稣。你全然配得，你全然配得，你全然配得，主耶稣。一切荣耀，一切尊贵，单单归于你我王，全然献上所有敬拜，单单归于你我王，一切荣耀，一切尊贵，单单归于你我王，全然献上所有敬拜，单单归于你我王，一切荣耀，一切尊贵，单单归于你我王，全然献上所有敬拜，
这里是良友电台，您正在收听的节目是《心之导航》，我是许金宁。如果您喜欢今天的节目，欢迎你分享给身边的朋友，或者你有什么想法想要和我分享，您可以直接上良友电台网站《心之导航》的即时留言板上留言，我会在上面和您互动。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里，愿主耶稣与你同在。心之导航，我们相约明天，一同起航。